劝人间客，是以众生与爱难求。但去尘埃又会如何？此心可悟不可修。造化酿成风月一滴泪，伫立的悲心梦蝶梦秋水。万劫终不会再流到掌间来回。我看不破地去天归，造红尘不须百转千回。浮花开，望年岁，惹菩提潸然的美。盛德，你刚刚去干嘛了？晚上的时候都没有见到你。这龙宫太大，散步一时迷了路。对了，军队彻夜操练，明日便要开战了，你们可有对策了吗？你有没有听过一个折子戏，叫做《荆轲刺秦》啊？严旦，事关军机，切莫胡闹。哎，我没胡闹啊，这是古往今来的第一妙计啊！这样，我演樊无期，你演荆轲，凭借咱俩的智慧，一定能把那敖轩打得稀巴烂。昔年荆轲借陷樊无期人头，行刺秦王。若非荆轲一时慌乱，3次而不中，历史怕是早已改写。莫不是严旦妹妹想要效仿？正是。敖轩要招演献上于公子的人头，以表诚意。我知道腰有缩身术，索取身子放入河中并不难，但似乎并没有变脸易容之术，这可如何假扮呢？这就简单了。于墨呢，只需要扮成龙宫侍卫的样子，把面具一戴，谁认识他？而我扮成于墨，只需要多多的头发，让头发遮住脸。哼，等敖轩到手打开箱子，我就喷他一脸石灰。我厉害吧？是啊，真厉害。不要用这副敷衍的眼神看着我好不好？哎呀，于墨，拜托了，我们离开山境这么久了，好久都没有拍过戏了，你就让我试一次吧，好不好？而且你只需要负责递装人头的那个箱子就可以了。我敢保证，这8成这箱子还没有打开之前，你就已经一剑把他毙命。你就到时候把我随便往地下一放就可以了。好，我就按照你说的做，随便把你扔在地上，摔破相了我也不用管，反正这个世间绝无第2颗眼壁丹。对我来说，容貌并不是最重要的，重要的是智慧，懂吗？确实。于公子与严旦妹妹的感情真好，于公子担心严旦，不忍将她拉入危险之中。我一时感同身受，只可惜那人不会如严旦妹妹这般领情。情情爱爱的我就不太懂了，我就觉得眼下最重要的还是救人。于公子，我知道你对我心有芥蒂，可是我仍想恳求你，婚宴之战，能否别将唐公子拉入战局？他与我有救命之恩，我不忍看他冒着罹难失败的风险陷入险境。我愿意带他前去，赴汤蹈火，以成全他的相助之心。于墨，龙王好像也说过，不想让唐州牵扯到此事。要不这样吧，这次就别带他玩了。等我们戏演完以后，就跟他分享胜利的果实，也算是便宜他了。你觉得呢？你回来了，怎么样？3害君主以我为主帅，打算大婚之际，一举推翻敖轩政权。要是在他们的地盘动手的话，会十分危险。我和你们一起去。不必，你的身份如此尊贵，若被人发现，恐有不测。你放心吧，西海跟北海均答应我出战，我认为得胜十有8九，所以你们3个在此地等我便好。不是不相信你的能力，还是小心谨慎。哎呀，好了，
唠唠叨叨，唠唠叨叨，唠唠叨叨的，当英雄当习惯了，我们都保你肯定没事了。你明天就当英雄背后的女厨娘，烧几个好菜，等着给于墨庆功好了。你才是美厨娘呢。战场多变，有什么危险的话，立马通知我。放心吧。纵然你此生仍不会爱我，只要你吃了邯郸之心，平安康健，我守着你过完此生也是好的。起义军约8万人，沿北海攻入。严旦、于墨欲效仿荆轲刺秦，以严旦头颅装入木箱，假作于墨已死，趁你松懈之机行以刺杀。于墨，尚德，你们快进来帮我一下！啊！有人吗？进来帮我呀！别叫了！这次又想搞什么新名堂了？到底想干嘛？怎么是你啊？快走，快走，快走！说实话。我在这儿，就是觉得箱子凉快，我想在这里面乘凉，不行吗？行，我这玉葫芦也挺凉快的，你进来再盛盛呗。东海父子，残暴不忍久矣。本王顾念东海旧义，苦苦忍耐，然而敖轩竟私自带兵闯入我南海龙宫，斩我将士，夺我女儿，斩我一臂。仁慈之心，竟使得四海鸡眼生祸。本王再无可忍耐，信天不亡我南海，救其遗孤，重现于世。大婚喜宴，击杀敖轩，3海联合起义军攻入东海，重塑四海龙尊之位。按照往日惯例，入宴人数不得过千，所以招衍殿下精选尔等精兵强将，随我共同前往，以制香为号，控制殿内。若能顺利击杀敖轩，此战不战已胜。日后四海安危，今日竟交付于诸位之手。是战敖轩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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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是战敖轩。禀告殿下，南海送亲队已到。殿下，殿内所有将士已准备就绪。去将本王的王妃请来。婚宴少了点趣味，赶在行礼前看出好戏。赵兰公主，南海龙王亲来庆贺，殿下请您移步正殿。难道父王真的杀了于墨哥哥？
昭兰公主，若是婚服繁琐不便，奴婢可进来伺候。殿下这……贼子于墨，人头在此，请殿下过目。望殿下怒火烧解，与小女永结同心，恩爱不移。呈上来吧。于墨，放下武器，束手就擒，否则我就立刻毁了此箱。这箱子里的东西，你若喜欢，便拿去吧。把人带上来！你也太纵着他了吧！刀剑无眼，若是有什么意外的话，他哪里是敖轩的对手？这计策风险如此之大，你们居然还瞒着我！哎呀，你又不是不知道他是什么样的性格，你若不依他，说不定突然之间溜到婚宴现场，搞出什么自由发挥，那不是更危险？无论如何，这人头放在木箱里不行。好吧，好吧，荆轲刺秦不演也行，那就换一出，狸猫换太子如何？昭兰公主，我是于墨的朋友颜淡，快把衣服脱了。昭兰呐，把昭兰给我交出来，不然我现在就杀了你！哼，真是癞蛤蟆想吃天鹅肉啊！公主已经让人送回南海了，她如今已经是我们野兰山山主夫人了。颜淡小心！唐昭，快下了他的逆鳞！
住！敖轩，你暴力自摧，欺压四海百姓，我本不愿伤你。你若让出王位，我绝不会杀你，也会善待你的手下。敖轩，收手吧。昔日不过是我池中陪衬的臭鱼烂虾，今朝竟敢觊觎尊位，游说三海谋逆，要我认输？你做梦！圣德，是他们临时改变了计划，我并不知情。余墨竟有青离帝君应渊帮忙，你为何从未提及？我只是一个普通术士，什么帝君，我不知道。你当我是傻子不成？那日你一走，我就派人调查了你的底细。你是妙法阁前任掌事银灯，你最好祈祷自己对他们而言足够重要，我便以你为人质换回招揽，否则我便让你见识到愚弄本王是什么代价。你要做什么？帝尊，天界曾通报应渊帝君罹难失败而亡，可本王发现他有意假死，在此隐姓埋名。你休想！天界不能有情，您犯了情戒而被贬下凡，如今到了凡间还如此多情，好，本王就成全你。我上世欺凌时，便为帝君照明驱暗，相守万年。我自当忠心于他，护他周全。在天界如是，在凡间更是如此。帝君罹难生变，定是天界有人故意强害。帝君还活着的消息，绝对不能透露。圣德，圣德，你还好吗？你在哪儿啊，圣德？圣德，圣德，你没事吧？没事吧？敖轩，他想用我换回招揽，我百般不肯，他便要杀我。抵挡之前，我想到唐公子刚消了他的逆鳞，我就趁他不备，用碎魂功杀了他。没事没事，他死有余辜，别自责了。这灵兽也是被碎魂钩所伤。敖轩已死，
你们莫要再做无谓的抵抗了。敖轩残暴欲下，四海怨声载道。既然他并非明君，你们何苦还为他卖命？四海龙尊的位置本就属于你，你本是先祖，现在落山为妖，就无不甘吗？我堂堂正正为妖的这些年，是我自出生以来最快乐的一段日子。若能一生如此，让我付出任何代价，我都心甘情愿。昭彦殿下，我之所以会答应你领军出征，一是因为你女儿的救命之恩，二是因为为人子应尽的孝道。现如今，我爹娘的冤屈已经路人皆知了，我便已心满意足。至于我的存在，只要在我在意的人心里，便已足够了。这戒指与敖轩有何关系？是白龙族的家传灵兽，这无影兽有传音报信之能，敖轩与其父各有一只。这只属于老龙尊敖齐。只需将九岐一族逼入山谷，修罗族自会将其歼灭。九岐全军覆没，你白龙族便理所应当成为水族之尊。东海执掌四海以来的所有阴谋、暴政，以及这次事变的经过，我都会一一上呈帝尊。有了这无影兽，铁证如山，九岐灭族真相便可水落石出。仙神两界已尽在我们掌控之中，那日到来之前，务必护卫好北冥仙君、冀都星君、火德元帅，尤其是四大帝君的平安，不可使之丧命于魔族人之手。这几人之死与我们大有助益，事关万年来筹谋的大计，不可有失。这段对话为同一人所说，殿下可知此人是何人？以此人的口吻，应该是天界之人。这无影兽，旧日敖齐也常常放飞天界。看来，前任龙尊背后有人指点布局。自创世之战，直至仙魔之战，都在那人计划之中。难道三帝君与北冥仙君、冀都星君之死，是此人所为？师父他不是战死，而是被害死的。他和我爹娘一样，就这般不明不白的死了。雨墨仙池，北冥仙君，如果不是因为他的话，我早已经死于万年前那场阴谋之中。此仇不报，我又怎配活着？只是现在尚不知真凶到底是谁。若将九岐灭族真相上报，恐怕会打草惊蛇，势必会牵连到你们。所以此物绝不可交。贤侄不用追了。无影兽有寻主之习，若救主丧命，便会追本溯源，寻到上一次与他传音之人。贤侄若想找到此人，唯有将其放飞，只是无影兽不留痕迹。
若找不着真凶，这证据可就没了。但凡他还活着，无论他在九重天，还是叶忘川，我都会把他抓到。只有亲手杀了他，方可解我心头之恨。你与唐公子情谊深厚，他也是身经此两战的幸存之将。有朝一日归位回天，定会助你查明真相，手刃真凶的。正如吴影寿所说，昔年唐公子险遭此人杀害，此番他下凡历难，毕竟困难重重，我担心他会有危险。二位公子相助我南海渡此劫难，我无以为报。南海有件宝物，可以为唐公子分忧一二。啊！这圣德大战之前行踪诡秘，而后那无影兽戒指也十分的可疑。他如果心机深大，与敖轩串通，那么王宫里的偶遇搭救，恐怕就是他有意设计的。不仅如此，裴洛因为贪念与将臣的感情变淡，也不至于痛下杀手啊。而且裴洛他是一个凡人，可以练成如此超群的功力，我觉得会不会跟圣德有关？那你还给他熬汤煎药？我只是怀疑，没有实证。不过，就算他有万千狡饰，有一点我肯定没有观察错，那就是他对你的情感。不然怎么可能放下王权富贵，而且有意让你避开战局呢？哦，那你的意思是？没错，这碗药你给他送去，顺便略施美男计，套点话出来呗。演戏可是你的擅长，这事儿就交给你了。哎，不是，演戏有什么不会的？送体贴，送温暖嘛。顺便还可以验证一下，她是不是你梦中的那个女子啊？你干嘛？干嘛？是这么验证吗？那不如你教教我演戏啊。啊！你有病啊！哎，开个玩笑嘛。于墨拿到了那戒指，必然对我疑心更深。没有了敖轩，那我就自己动手。圣德姑娘，严淡姑娘给你调配了安神汤，我放你门口了。唐公子，我身子甚是不适，不知是否中撞了经脉，能否麻烦你进来帮我瞧一瞧？你这几日并未用过术法，应该不是气脉相冲之症。唐公子，我气虚无力，能否麻烦你坐到床边，给我把脉瞧瞧？公子，可否坐得再近一些？那你有别，把手腕伸出来即可。
公子，圣德姑娘，请自重。这要是被旁人看见的话，会坏了你的清誉。赶紧放手。这深海龙宫极是潮热，我被这水汽浸染，体内极寒，痛苦不已。圣德姑娘，请放手。圣德真的好冷，求公子给圣德暖暖。凌霄派向来救助众生，我亦是众生之一。难道唐公子要见死不救吗？你真的要我救你吗？这是什么？你不是要我救你吗？这便是救你之法。我说了对你无益，你非要痴缠不休，甚至自轻自贱。这是忘痴咒，这7日你脸上会长出很多黑斑，愿你对镜悔过，莫再纠缠。公子，我心悦你，满心都是愿你安好，难道这也有错吗？我为了救你，10年功力注入月剑膏，而你甚至连碰都没有碰一下。为了不让敖轩向天界告罪于你，我险些被他杀死。你说关心我，却将于墨严淡置于险境，这就是错。敖轩之死有诸多的疑点，你想借此事来伤害他们2人，这便是错上加错。我希望你没有那么做，要不然一开始救你，便也是错。我若是错过，那你便是错因。你知道我埋首肮脏不堪，可这一切都是为了你。你仙衣破损，若不尽快找回其他神器，1年之内必然仙力爆体，魂飞魄散。这世间唯有一人知道医治之法，那便是我。亦唯有一人可以以命为药，那便是严淡。你对他做了什么？我尚未伤他分毫，你便以剑相向。你若伤了他，这把剑必定会洞穿你的心脏。你看得比生命更贵重的苍生，3界也可以全部舍弃吗？天界苦修数万年，度众生于水火，如今你为了一个莲花经，便统统置之脑后。我告诉你，3界因你而生，今日你若不杀了严淡，来日魂飞魄散，3界亦会因你受难。你休要在我面前胡说，我也不是为了严淡。你口口声声身负大义，不近女色，不过就是在自欺欺人罢了。你心中已经有了严淡，是不是？是与不是，都与你无关。邪魔歪道，才会以命为药。你休要再骗我。若是你敢在于墨和严淡面前胡说八道的话，我绝不饶你。我会如约送你回师门。你最好不要骗我。若回师门之后发现你言行不一，我这把剑除了杀妖之外，也能杀尽恶人。你要杀我？若你该死的话，我不会放过你。我都想好了，
日后我若考取仙阶，升为上仙，我要做天医馆之首，再也不用仰人鼻息。美的你！哎，樱桃，你呢？我是帝尊亲赐给帝君的仙饰，早晚有一日他会点化我的仙灵，到时候我会永远跟在他的身边，共享尊荣。你怎么干活的？啊？让你擦个香炉，擦个地板，你弄了半天，啊？快点儿！你皮痒了是不是？我可告诉你，今儿安都王可要来此学术修炼，你若是给耽误了，这贺心门可再容你不得。为你，我蒙受奇耻大辱，苦苦忍耐，终成一人之下，万人之上。我只有一个期望，就是与下凡历难的你重逢。王宫相遇的那刻，我多么欢喜！我为你筹谋、思虑，换来的却是你以剑相指，以命胁迫。应渊帝君只是下凡历难，总有回宫之日，你却永远都回不来了，只能在凡界不断承受凡身肉胎之苦。敢问向来自命不凡的银灯仙子，这是不是比死还痛苦？这一次，我一定不会让你像在天界一般，为了个颜丹受尽苦痛。帝君，无论你领不领情，这一次我必须这么做。尊家，尊家，殿下，尊家救我南海于水火，此恩无以为报。南海物理平法，没什么拿得出手的妙策法器。此珠灿若星辰，乃我南海至宝，望尊家笑纳。此事多亏了于墨筹谋，才击败了敖轩，唐州不敢居功。此物如此贵重，还请殿下收回。殿下，唐某确实有事想请教一下。啊，尊家请讲，老夫必当知无不言。殿下，想当年，在天界为仙之时，
我可曾辜负过什么人？唉，尊家乃慈心天下之人，且向来规行矩步，所行所为，只有恩慈帮扶，怎会负于人呢？若是无关苍生呢？从我记事起，梦中总会见到一个女子的背影。她伤心欲绝地跳下了桥，而每次当我醒来之时，我便心痛不止，满怀愧疚。或许，这是从前的记忆。尊家身份尊贵，老夫虽有幸得见，但毕竟相距甚远，所知不多。不过，尊家若想知道那女子是谁，此珠可以帮到你。此珠名为幻意珠，有牵引思绪之功，若研磨服下，便可知前生过往。尊家与我南海有大恩，老夫无以为报。想着尊家若恢复记忆，便能早日收回神器，归位回天，此乃三界之幸。昭兰公主，叫我姐姐就好。你今天怎么没有去练习功法，一个人躲在这儿闷闷不乐的？今日学的是修炼功法的课，我修炼极差，被同伴们耻笑。他们说四海之间就要打仗了，若不会功法，日后东海可能就要没了。赵兰姐姐，东海真的会生灵涂炭吗？姐姐向你保证，三海不会攻打东海。从今往后，四海不会再有战事。你的爹娘不会像往日那般背负沉重的赋税，兄弟姐妹无需为奴为婢。东海会越来越好。我还听说姐姐会成为新的四海龙尊，是吗？你说的没错。雨墨哥哥，你昭兰姐姐一定会成为一个仁慈、博爱的龙尊，我保证。尊位空悬，慰问四海民心，父王他们都希望我来继承此位。可是，我从未学过为君之道，功法和修为也不算卓绝。所以我非常担心。你无需担心，为君者不需法力高超，那是将才之道；亦不需精通谋略，那是谋士之责。你身上有一个最好的品质，就是善良慈爱，这是作为君主最需要的品质。可是我觉得，你比我更适合。你错了，有一点，我远不如你。褪色的回忆是月落如霜，满地碎木枯黄，会走出一滴泪吞海银浪，执迷于遗忘。走到从此天各一方，走到你乡，回过头为我生遗忘。
催眠的缘分在暗夜里藏，情字落晚香。寂寞的汤烫出思念的伤，遗忘岁月凉。洗尽纤尘仍有你依稀模样。轮转中为思念疯长。一世繁华人间一场落花风，平添一池落花中，看破红尘的眼红。你是遥遥天上一捧秋月容，只敢潇洒不敢浓。梦中有两人与共。与君别后，云上我下转月桥，山海无路万行舟。欲别还休，几时都不够。情根未休，烟火岸上有白首，一朝天涯熬红豆，去到人间尽修好时候。黯淡再开人厮守。